他很好心嘛，就帮他先生这样的按，帮他摸到腋下的时候就说，你这边一颗一颗的，这个就是气结。按摩师不是常常讲说你这边有气结，对，有气结要怎么办？推开嘛，开始推。哇，推了20几分钟推不开，越推越大力，就推到他先生受不了，说好痛哦，你不要再推了。就隔了2个钟头之后，整个肿，本来这边没有怎么样嘛，肿20几公分的大包出来，瞬间被送到急诊室去。急诊室医生呢就想说，这真的看起来很像黑气，你知道吗？就拿一个细针，像轻轻的抽一下，一抽一下，哇，都是鲜血，一直在出来。那时候血压是还好了，就我们是赶快这样压着，我们就那时候就在考虑说要不要去做血管摄影，想说这个人怎么会没事那么爆血管？是啊。不过后来因为这个没有再持续变大了，然后我们这样冰敷了一阵子之后，感觉好像也还好，所以后来就是住院住了3天4天之后，后来这个血块就慢慢比较消一点点，后来就没事。不过后来他就在问说怎么会这样，我们就问了他的症状才知道。原来他太太我跟你讲他其实那时候摸这边不是气结，他是因为感冒，他这边淋巴结这边有肿大，所以被他太太摸到，他以为那个是气结猛按，你知道吗？淋巴结旁边有很多的小血管，他太太实在按太大力了，把那个血管按破到之后变成里面一个大出血。我在医院有一个同事，他的小朋友一个幼稚园大班的弟弟，有天一上幼稚园的时候，就那一阵子，因为幼稚园很多肠病毒的一个案例，所以老师们在门口把关都很小心，就会检查嘴巴有没有破，检查手脚有没有不正常的红疹水泡。他进去的时候，老师就看他手上有小水泡、红疹，全校都很紧张。老师就说：“哇，怎么办？怎么又有一个疑似肠病毒？”就赶快联络家长说，就要赶快带去医院就诊。今天就先不能来学校，虽然量起来没有发烧，就带到小儿科就诊。然后很多老师都很关心，有老师陪到医院去等待就诊，也有老师在幼稚园等待，因为他们会很担心，是因为那个班上已经有1个小朋友有肠病毒了，如果再一个的话，就会全班就要停课，一定得强停课。就医师一看就说，这个不是啦，这个不像肠病毒，整个检查就说，而且看小朋友很痒，就说你这个搞不好是皮肤科，是不是疥疮啊？带去皮肤科做检查。然后老师们就松了一口气，就通报说不是肠病毒，那 OK， 那就带去皮肤科就诊。皮肤科医师很仔细的检查，不但手有红疹，而且连手指缝里面都有。就跟他说，你这个应该就是疥疮，疥疮就是那个疥虫会在我们的皮肤，有时候躲在我们的皮下，那它造成那种它会挖个隧道一样，它造成皮肤反应会很痒，然后很多颗的一些红疹。他说你怎么会有这种感染的可能性？家里面没有其他人也有，学校也都很 OK， 都没有听到，就感染的是他爸爸。他爸爸是医生，就我们的同事。我们在医院其实很多医生都有这种经历。我们每天诊治患者，有时候真的不知道，有去机构看诊，去病房看诊，常常多很多有疥疮的患者啦。所以只要有一床有疥疮，医务人员都会贴警告，就是你进去的时候隔离衣、洗手都很小心。那有时候真的是忘记不知道哪一床有个疥疮。那爸爸被感染到，爸爸抵抗力还好，爸爸说那几天抹药就 OK 了。可是疥疮是会潜伏的。潜伏2个礼拜、3个礼拜、4个礼拜，所以隔了好多个礼拜，弟弟他突然出现了。我在当学生的时候，我在皮肤科实习的时候，我听到一个很有趣的案例。那个案例就是说一个老烟枪的女生，那她因为戒不掉之后，后来觉得奇怪，她脸都会很痒，很痒的话她会去抓，然后抓之后又有一些疮，她到皮肤科去看，会做一些治疗啊，减敏的治疗，好了，没多久，又出现了。那后来那个皮肤科医师是发现说，他是比较少的案例，他对这个尼古丁，因为他手上会有沾满这些尼古丁的东西，他其实是过敏，所以这皮肤科医师后来建议他说，没关系，以后你要抽烟的时候先敷个面膜，隔绝一下这些尼古丁。后来这个病患真的是有比较好。那我下面这个案例呢，其实跟这也有点相关的。我门诊有个病人的丈夫，就是当爸爸的人。他其实是个老烟枪，他烟都从不离口的。那因为他家中有小孩新出生，基本上抽烟的人看到家里面有小孩都会跑去外面抽。但是家里面如果说小孩又开始哭的时候，通常老婆会说阿娜达赶快来处理一下。那爸爸就会很紧张，就烟赶快洗一洗，就直接去抱小孩处理一下小孩。但是那个小孩经过爸爸的照顾之后，其实就越来越容易咳嗽，咳嗽一直都不会好啊，不会好之后就送到小儿科医师那边去看，小儿科医师就告诉他说，你这个，因为我们测这些过敏源其实也都找不到，我觉得搞不好跟你的烟有关系。后来真的证明就是说，这个小朋友会一直咳嗽，是因为爸爸一直去接触这个小朋友，那爸爸烟瘾很难戒啊，那妈妈又很想叫他戒，所以就变成说有点像猫捉老鼠的游戏。爸爸的主题曲又变成是味道，他身上都充满烟的味道。可是妈妈等他一回家，马上把他衣服抓起来闻，
有没有烟的味道，有没有烟的味道。通常爸爸都会让烟的味道散掉之后才回来，要不然就喷香水。好啦，结果到最后变成妈妈觉得，奇怪，怎么换他一直在咳嗽？因为他可能看了我们节目，觉得长期咳嗽觉得不太妙，所以跑来门诊问他其他的症状。其实他还有一些眼睛痒，然后会流一些鼻水。基本上我们就会觉得这比较像过敏的一些症状。那让他去照 X 光，让他去做过敏原，其实也都没有什么特别的发现。所以后来的话，就发现说其实还是爸爸的3手烟。那日本最近对这3手烟也很重视，就是说如果你有抽烟的话，基本上你要进到这个电梯里面，其实你要相隔45分钟左右，要不然它会开罚。所以其实3手烟、2手烟都蛮严重的。其实烟味很难去掉了，有人抽完烟走进来都是烟味啊。对不对？衣服上也会，尤其是手是跑不掉的。对我很多病人都是说我戒了，但你一闻就知道他有抽烟。其实有40%的病人他抽烟他都很想把它戒掉，只是他自己没有感觉，别人一闻就很重。对，就跟喝酒的人，我有吗？但是最后只有4%的人可以戒烟成功。但是如果你要把这个戒烟率提高的话，就要看我们这个家医科医师，因为他们有戒烟门诊，他有很多方式可以提供给他去做戒烟，成功率可以提高到25%。不过我觉得有一个最好的戒烟方式就是新生命。其实大家可能忽略到，以为只有抽的人或者直接吸到你的2手烟。刚刚提到3手烟，因为你的抽烟会落尘，落到你的身上。小朋友如果过来抱你的时候，他就会碰到了。还有你的抽烟也在你身上落尘，可能在地板上也会有。小朋友在地毯爬也会有，甚至你的那个沙发上面也会有。所以我们常常利用这样子来拐谁戒烟呢？阿公。因为阿公最爱小孩，对，讲20年、40年没有用，孙子出来以后就戒了。所以有时候是一个毅力。所以我常常讲，这最好的恐怕比贴片的效果还好，就是生小孩。记得国家需要小孩，请大家。而且还有一种会戒烟的，就是当他有得到肺有病的时候，他就会害怕。对，没错。我有一个就是也是身边人影响到我自己，其实是因为我爸妈很爱我，因为女生其实很容易就是手脚冰冷，然后所以我爸妈就会烫一些热汤或补品给我喝，但然后他们都会说越烫越好，就是赶快烧滚的时候拿给我喝，所以我每次喝一喝喝习惯，我觉得应该没事吧。但我有一次就是喝了热汤以后，然后过一阵子我会舔我的口腔，我就发现有一片黏膜整个感觉掉下来。然后然后后来我就去看医生，医生就说你不可以这样喝，而且你吃东西的时候你一定要嚼碎，因为他说他觉得我的口腔都已经被灼伤，而且有一些问题。然后我就有照喉镜，然后发现我的喉咙就是那个声带2侧都肿起来。然后说你这样子不对的吃东西，还有没事，就是因为我录外景的时候都很嗨嘛，然后大吼大叫，然后导致我的喉咙整个都肿胀。他说如果再不注意的话，可能就会长那个茧。我这边要讲一个，是我皮肤科门诊有遇到一个30几岁的男生来看皮肤痒。一般痒啊，就是吃药擦药控制，其实不会太困难。但他就是时好时坏，晚上有时候抓到那个床单都是血，就是蛮严重的痒的一个程度。那有一天呢，他来看的时候，他说：“哎，医生，我有吃药擦药就好一点，没吃没擦。你们皮肤科都这样都会好，但是又不会完全好，你们就可以一直开药，一直看我。”我说：“啊，你这样讲也不是没有道理，但是至少你有擦药有好嘛那他就说：“医生，我这次痒的地方啦，还好我这个工作上面，我这个都是衣服遮得到的地方，比较不会被同事看到，不然同事都以为我生什么胎沟的这个病，不敢跟我靠近。”后来我想说，对，真的都是在他的袖子啊、衣服、上衣啦、裤子遮得到的地方，那反而是这种手掌啊、要露出来，或者是脖子、脸上都没有。那我就问他说，你们家衣服的部分就是最近洗衣服都是谁在洗？那一定是太太嘛，他有结婚是太太。其实我要鼓励先生也要洗啊对，那太太洗。然后我说，那你问一下太太洗衣服的状况是不是有？他现在用什么洗衣精？有时候我们会多聊1、2句嘛。然后先生说，你等一下，我问一下。打算问，太太就有点吓到，你为什么问这个问题？他说没有啊，医生就是说我皮肤痒啊，看是不是就有洗衣精有没有残留或是怎么样。那太太才说其实你知道因为我们刚新婚，这个贷款压力很大，所以他想说我帮你省钱我就最近帮你换了一个比较这个便宜一点的洗衣精。然后后来我们一看，哇塞，这工业用的耶，工业用洗衣精。
险。那难怪你先生那个皮肤痒，你本来为了要省那一点钱哦，想说就是让他用便宜一点的洗衣，结果那个洗也洗不干净，还残留，然后水也没有用很多。一般我们水是要洗2次，他想说那省水的，电视都有教嘛，用1次洗就可以了。所以他洗1次，所以又有残留，所以他先生只要穿的那个衣服有一些残留的洗衣精没洗干净，就一直抓，快把那个换掉就好了。这个有时候造成致病的凶手可能是你自己或者你身边的人，平常更注意到自己的健康安全，才不会让凶手找上你。谢谢大家。你是否一晒到阳光，皮肤就会发红、发痒，甚至是起红疹呢？要小心，这是多形性的日光疹。其实这是一种阳光过敏的表现。平时如果我们要预防晒伤或者是阳光过敏的话，有3个方法。第一，可以补充维他命 A、C、E。第二，可以涂抹 SPF 30、PA2+的宽屏防晒产品，而且2个小时可以补擦1次。第三，可以佩戴宽边的帽子、袖套以及外套做直接的保护。当我们在选用一些防晒产品的时候，我们会看 SPF 以及 PA 系数。其实，在我们选料这些防晒的衣物的时候，也要注意有所谓的 UPF 系数，系数越高，它的保护效果是越好的哦。别忘了订阅我们 YouTube 频道，并按下铃铛收看我们的影片。想要看更多精彩内容吗？可以点选旁边的影片哦。